好，欢迎回来。今天是30天的第15天了，那已经正式的过去一半了。今天是周一，那你们应该也知道，过去了一个周末，我和我的一群朋友去了马来西亚的马六甲玩。那今天的视频呢，我想跟你们来分享一下我在马来西亚马六甲都买了一些什么样子的东西带回来。那我买的所有东西都是吃的，然后大部分都是马来西亚马六甲的一些特产。那今天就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都买了一些什么样的东西，然后也来跟你们一起试吃一下，看他们都到底好不好吃。那其实一般情况下，我如果去马来西亚玩，是会买一些护肤品啊、化妆品之类的东西，因为很多东西其实在马来西亚买会比在新加坡买要便宜很多。因为这一次我们的行程比较短，然后稍微有一点赶，所以就没有时间去商场购物啊买东西。那我这次就只有在当地的一条非常有名的小吃步行街，叫做机场街 Junker Street， 我在那边买了一些就是当地的一些特产呀、和一些吃的。那今天就来跟你们一起分享一下我到底都买了一些什么东西。首先第一个买的是这个叫做烧包。这个其实我当时在机场街是有吃的，第一天我觉得很好吃，第二天我又回去又买了一个，吃完之后就买了一盒。那这样一盒呢，里面是有8个，然后加起来大概是17.5块马币。我已经把它们都从这个盒子里转移到了一个密封袋里，因为它里面是叉烧味道的嘛，其实是甜的，我怕就直接放在盒子里的话会有蚂蚁爬上去。这个密封袋就是宜家的密封袋，我觉得还挺好用的，然后也不是很贵，尤其是新加坡蚂蚁这么多，很多的零食啊吃的呀放到外面就很容易招蚂蚁，所以我觉得这种袋子还挺好用的。它是长这个样子的，它虽然长的就是一个包子的样子，但它其实里面是那种一层一层的酥皮的，就并不是那种包子的那种面食的感觉。我把它切开给你们看一下，它是这样子的，应该能看到里面是有一层一层的这个酥皮，它里面的馅就是鸡肉叉烧味的馅，它其实有点像那种叉烧酥的感觉。我觉得这个包子是整条机场街里面我最喜欢吃的一个东西了。如果你们有机会去马六甲玩的话，可以去尝试一下这个。我买的这个品牌是叫福记，然后这个叫做酥皮烧包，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很推荐这个。然后第二个呢，我买了一盒这样子的饼，天河城应该是它的这个饼的品牌，它是一盒这样子的饼，然后里面有各种各样子的口味的。我当时买这个的时候，他们是一个现烤的一个作坊的样子，然后外面摆着一个很大的一个玻璃罩，然后里面就放了各种各样他们现做的那种饼。那我就直接挑了散装的，挑了这么多，然后他们就帮我们拿了一个这样子的盒子打包起来。那我一共买了12个饼，现在我已经分辨不出来里面都是什么样的味道了，但是我记得我买的最多的是马蹄酥，应该这5个白色的都是马蹄酥。天哥很喜欢吃马蹄酥，所以我们就买了很多。那其他的还有一些芝麻饼啊，然后还有我记得还有老婆饼，然后他们每个饼的单价都是在1.2到1.7马币之间，就是还挺便宜的。那我拿的是这个，是马蹄酥，它里面是这个样子，也是有这种酥皮的。这个饼比刚刚那个烧包要稍微硬一点，我觉得还好，并没有让我觉得特别好吃。它里面的馅是比较偏甜的，然后我吃起来有点粘牙的感觉，然后外面的皮是比较偏硬的那种，就感觉面粉会比较厚一点。相比起在新加坡超市买到的那些马蹄酥，我觉得差不太多，没有说好吃很多很多。不过我其实吃马蹄酥吃的不是很多，那一会儿等天哥回来再让他尝一尝，因为他很喜欢吃马蹄酥，应该会比我说的权威一点。那接下来是这三个饼，这三个是在同一家店买的，就是我们当时吃榴莲泡芙的那家店。这上面写着天品味老街老饼，马六甲机场街文化坊。那这个呢是他们家的黄梨塔，然后剩下的两个应该都是蛋纹饼，然后应该是有两个味道的蛋纹饼，应该这个没有放芝麻的是原味的，然后这个放了黑芝麻的是加了鸡肉的。先来吃这个黄梨塔，它这个黄梨塔看起来还挺酥的，然后不知道会不会特别甜。哎，我觉得还蛮好吃的，外面这层饼皮是那种很酥很酥的，我觉得应该是放了很多的黄油，然后它里面这个馅也是比较有菠萝味的那种，然后它里面还有一丝一丝的应该是菠萝的果肉，整体吃起来不会特别特别甜，然后也能吃出果肉的味道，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挺好吃的，应该再多买一盒的，它就只有这么多在里面。然后我们再来尝一尝，这个是原味的蛋纹饼，
这个是原味的蛋纹饼，圆圆的小小的一个，还挺可爱的。我记得当时那个店家的老板跟我说这个是咸豆沙饼，但是我之前吃过一次蛋纹饼，它里面好像是叉烧馅的，所以我不知道它里面这个馅是不是可以随意换的。我觉得吃起来还可以吧，但是没有说特别特别好吃。首先它外面这一层皮我觉得没有什么特别出彩的地方，不是很脆也不是很酥，就是一层面皮，里面的这个馅其实还不错，但是也就是中规中矩的样子。这个是原味的咸豆沙，那我们再打开一个这个尝一尝，这个里面有黑芝麻的，应该是里面加了肉的。这个大小好像要比刚刚那个原味的要大一点，我觉得好像要大一点。切开之后里面是这个样子的，看起来好像差不太多，但是好像能看到里面有那种肉松，应该是加了鸡肉松在里面。是肉松，它整个饼的感觉其实是跟原味的很像的，包括它的皮和馅料都跟那个咸豆沙味挺像的，但是它在里面加了还挺多的鸡肉松，所以吃起来会比咸豆沙的更香一点，会更加有肉味一点。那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吃这个鸡肉松的。刚刚吃过的这三种，包括黄梨塔、咸豆沙的蛋纹饼和鸡肉松的蛋纹饼，这三个饼它们的价格大概都是10多块，不到20块马币一盒，就是这样一盒是大概10多块马币。接下来我还买了一个这个应该大家都很眼熟了，这就是马来西亚的一个还挺有名的小吃，叫做 satay jellyfish。 这个我其实之前吃过，好像味道还不错，然后因为它很便宜嘛，只要1.8块马币，所以我这次又买了一包。跟我记忆中的味道有点不太一样，这个吃起来比较腥的感觉。我一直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做的，我有看它的配料表说它确实是用鱼肉做的，可是我吃起来怎么吃怎么不像鱼肉，不知道为什么。如果你们知道的话记得留言告诉我。然后它有一个不怎么好的地方，它其实有一种很重的鱼腥味，你把它就放在房间里面，它都会有一股那种迎面扑来的鱼腥的味道，所以这个就是买来吃着玩而已。下一个是这个是虾片。这个东西呢不是在机场街买的，第二天我们去吃了一家娘惹菜，在那个餐厅里面他们有在饭前的时候放一盘这个虾片在桌上，然后大家可以吃，然后当时我们觉得很好吃就买了几包回来。这个的价格我记得不是很清楚了，如果能找到的话我会把它放在下面告诉你们这个多少钱。这样子的小小的一片，我觉得这个虾片真的味道还挺不错的，它其实不是那种说是虾子的海鲜味道很重的那种，但它就是包括口感啊味道都感觉是那种恰到好处的感觉，然后多吃几片也不会觉得嘴巴疼或者说觉得吃腻的那种感觉，就是可以一直吃一直吃的零食，好吃。然后接下来是一个这个东西，这个是我们在回来新加坡的时候在图阿斯那边那个入关口之前那个休息站看到的这个零食，我当时买它就觉得很新奇，我猜它应该是香蕉片，因为它看起来是有那种香蕉的纹理和纹路的，我希望它是香蕉片嘛，然后它是这种黑黑的像涂了酱油的颜色，所以我就买了一包还没有打开吃，然后现在就准备来打开尝一尝。然后这一包的价格是13马币。一股奇怪的味道。我一般吃到过香蕉片都是那种横着拦腰砍断香蕉那种切法，就那种横着切的，然后切出来就是那种圆圆的一片一片的香蕉，它这个是竖着切的，然后切出来是这样子的薄薄的一条，然后不知道是放了酱油还是糖还是什么的，上面是这种黑黑的颜色。不好吃，我刚刚嚼的时候整个脑子里都是那种嘎嘣嘎嘣的声音，因为它真的很硬很硬，外面那一层黑色的东西我觉得就是一层糖，然后吃起来就像很厚的一层糖包着一小块薄薄的香蕉，几乎没有香蕉的味道，然后糖也是有一点那种像烧焦的味道。我还是比较喜欢吃那种稍微要厚一点然后香蕉味重一点的那种香蕉片。然后还有两样东西呢我也想跟你们分享一下，两个这样的袋子，这两个东西其实也是在回新加坡入境之前在新山的休息站买的。这个是一袋橘子，然后这是一袋芒果。
其实我是很喜欢吃水果的人，这一次我去马六甲其实本来想就是多买一些水果，多吃水果，最好还能多买一点带回来，但是可惜的是我们一直都没有遇到就是正儿八经的卖水果的水果摊，可能是因为我们去的就是一个旅游景区而已，有卖水果的也是那种削好的一块一块的，然后放在那种塑料杯子里面一个一个卖的，所以我就没有怎么买。那我们昨天晚上入境新加坡之前，在休息站的时候看到路边有这样子卖水果的小摊，那我就赶快去买了两样。首先第一个是这个橘子，这个当时他给我们尝的时候其实我没有觉得很好吃，但是因为我其实很喜欢吃橘子柚子这一类的水果，然后新加坡也很少看到这种绿色的大橘子买，所以我就买了几个。它其实不是很甜，但是它也不酸，然后这个橘子的价格好像也是10多块马币一公斤，里面有三个籽。好，然后就是最后一样东西了，绿绿的青芒果，也是在新山那边的休息站买的。我先来把它切一下。这个芒果呢，切开它就不是那种特别黄灿灿的那种芒果，白白的，然后比较硬的芒果。它这个芒果真的很甜哎，它就吃起来没有那么的软，没有那么的水，稍微得要硬一点，但是还是很甜，所以我觉得还挺好吃的。这个芒果价格好像也是大概10多块马币一公斤。好，那以上就是这次我在马来西亚买的所有的东西，我想评出一个前三名来分享给你们。那让我想一想，那第一名我觉得应该没有什么好犹豫的，就是这个福记的酥皮烧包，我觉得这个很好吃。第二名的话我觉得应该是这个虾片。第三名我觉得第三名就给这个芒果吧，我觉得这个芒果确实是平常吃到比较少的，然后也味道还不错的芒果品种，那我也觉得挺神奇的。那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话，记得点下面的 subscribe， 这样我每次发新视频你都能看到啦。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也记得帮我点个赞，那我们明天再见，拜拜。你们如果买这样子的点心面食的话，记得一定要放在这种保鲜袋或者保鲜盒里面，不然是肯定会招蚂蚁的。不要问我怎么知道的。这个是那天买的那个马蹄酥，你试试。好吃吗？你试试，你觉得好不好吃吗？嗯。好吃吗？嗯。真的吗？好脆好酥啊。真的吗？可是你不觉得皮很硬吗？很硬。好硬啊，这个还没有超市买的好吃哎。你在看我脸色说话吗？你真的觉得好吃吗？没有，我以为我应该说好。拜拜。